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两元位置关系的题目哦。第一题他说圆 O1 呢跟 O2 的半径啊分别为6跟11。请依下列的表格中所给定的连心线 O1 O2 的长度完成表格哦。好，首先第一个 O1 O2 如果是3公分的话咧，那你来看哦，它这个半径一个是6一个是11嘛，那我们简单画一下图。特殊情况画出来就好了啦齁，一个叫外切，一个叫内切。那这个内切啊刚好会是两个半径差，那一个是6一个是11嘛，所以11减6等于5。那么外切咧是两个半径和，所以是11加6等于17。如果它的连心线比17大，那就叫外离。如果等于17就叫外切。如果它的连心线等于5叫内切。如果它的连心线小于5叫内离，夹在5跟17的之间的就叫相交。好，那我们来看哦，第一个连心线是3，那比5还要小啊，所以它的位置关系就是内离。那既然内离交点数就是0，那我们画一个示意图，就是大圆包小圆而且不相交。再来连心线如果5刚好等于这个两个半径差，所以它的位置关系就是内切，交点数会是一个。那示意图就是大圆包小圆，而且刚好切于一点，好，这个叫内切。那么如果它是7咧，刚好夹在5到17中间嘛，所以它的位置关系啊就叫做相交。那它有两个交点数，长什么样呢？刚好是大圆交小圆。那如果它是17的话，它刚好是外切，为什么？因为刚好等于两个半径的和，所以会有一个交点数，就是大圆切小圆，而且是在外面，这叫外切。如果是21咧，比17还要大了，那这一种情况我们叫做外离，它的交点数就是0，刚好大圆跟小圆离得远远的，这个叫外离。好，这样我们就完成一题了。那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一题，你会发现哦，我在做的时候，事实上我看到它的半径是6跟11以后，我就马上把特殊情况外切跟内切给做出来。为什么呢？因为所有的情况都是用外切跟内切来当作分界点。当它比外切的连心线比外切更严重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就叫外离。那连心线比内切更小的时候就叫内离。夹在这两个之间的时候就叫相交，所以遇到这种题目很简单，你先把这个半径和跟半径差给算出来，半径差呢就是内切，半径和就是外切，夹在这两个之间叫相交，比大的大，比外切大就叫外离，比内切小就叫内离，这就简单就是这样子讲。好，再来我们来看第二题啊，第二题他说，如图啊，圆 O1 O2 O3 三圆半径啊分别为 R1 R2 跟 R3， 那其中 R1 等于 4， R2 等于 2， R3 等于 7， 那要求三角形 O1 O2 O3 的周长。这个图形啊它其实是 O1 跟 O2 两个圆外切，但是它包在这个 O3 里面，而且 O1 也跟 O3 内切， O2 也跟 O3 内切。我用不一样的颜色把这三个圆标一下，然后O1 呢就是这个绿色的圆， O2 呢就是这个蓝色的圆，这绿色跟蓝色的圆是外切的，但是这个绿色呢跟外面这个 O3 粉红色的这一个圆它是内切，而且粉红色的这个 O3 也跟蓝色的 O2 内切，大致上题目的意思就是这样子。那这里有一个三角形，就是中间这个虚线黄色画起来的齁，把它加强一下，就是 O1 O2 O3 三角形，要求这一个三角形的周长。那既然我们要求它的周长的话，我们就是要把它三边给算出来。那首先我们来看这一段齁，线段 O1 O2 这一边啊很简单，为什么呢？这里刚好是 O1 的半径 R1，这里是 O2 的半径 R2， 因为它们外切嘛，所以连心线段长会等于这两个半径和，那因此就会等于 R1 加上 R2 就会等于4加上2等于6，这个就是 O1 O2。
那么 O2O3 的半径 O2O3 呢，好，我把它擦一下， O2O3 呢，好，你看哦， O2O3 是这一段啊，那这一段怎么求勒、哦、这一段其实就是啊，整个 O3 的半径也就是 R3、哦、这一段是 R3， R3 减掉这一段是 R2， 剩下的啊R3 在这里减掉 R2， 剩下的就是我们要求 O2O3 的，所以 O2O3 其实就是 R3 减掉 R2， 那 R3 等于7啊， R2 是多少 ?2， 所以7减2就等于5，好，这 O2O3 就求出来了。最后一段啊， O1O3 怎么算呢？ O1O3 就是这一段，那这一段一样哦，它是整段的 R3减掉这边的 R1、哦、R3 减 R1， 剩下的就是 O1 O3， R3 减 R1， 那 R3 是7嘛，减掉 R1 是 4， 所以7减4就会等于3，那这样我们就求出来 O1 O3 了。因此啊，三角形 O1 O2 O3 的周长就会等于 O1 O2 加上 O2 O3 再加上 O1 O3，所以呢就是6加5加3加起来就会等于4，这样周长就算完了。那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一道题目哦，这一道题目在考我们什么东西，它其实只是利用三圆的外切跟内切来算这个连心线段的长。连心线段的长，当两个圆外切的时候，那么连心线段会等于半径的和，当两个圆内切的时候，连心线段会等于半径的差，那单纯只是利用这个东西然后来考我们这个三角形的周长。